聯邦政府由本星期四開始，將會對來自中國並包括香港和澳門的旅客實施強制病毒檢測，但有衛生官員就表示，此舉並無法阻止病毒蔓延，反而是要針對新的變種病毒加強觀察。而這次的事件又會否再一次深化北美各地的反亞裔歧視問題？而中國方面的旅客政策又會對全球局勢帶來幾深遠的影響呢？歡迎觀眾上網表達意見，時事平台星期日晚8:35會同大家一起討論。